哎呦我的妈！啊！哎呦我的妈！你说什么了？啊！带着微笑的眼泪，数不尽伤痛，等不完手。他路过仅有次。爸妈打你，都是因为爱你。如果不爱你，早就打死了你。快点会淹死！对了，加这个，嘿，真棒！好，哎。哎呦我的妈！Niño, ¿no te das cuenta que entré?